và khi mà the word mysteries हमें एक तकलीफ देखते कि वो मैं आपको दिखाऊंगी Assalamualaikum Waalaikumsalam Zafar Said
है वो दगस जिनके मंगोल 好的，谢谢。那么刚才呢，为我们带来精彩演出的是来自我们塔什地区和布克塞尔县江格尔艺术团的舞蹈《草原欢歌》。接下来可以看到我身后的帅哥们已经迫不及待的来到我们的舞台上方，那么他们就是我们的金丝玉之光乐队。接下来之光呢，我们共同来感受他们为我们带来的精彩瞬间，有请。नहीं है लेकिन मैं आपको दिखाना चाहती हूँ। अच्छा आप देखें म्यूजिक ग्रुप का परफॉर्मेंस होने वाली है। ये परफॉर्मेंस कैसे है ca mình từ xem sau mình là có hết cái xiên tiếp này mà hay gì bảo là tao ngồi hàng đầu tiên luôn và ये 시장 배골 अग्रियती कॉम की म्यूजिक की परफॉर्मेंस होगा। Chính tờ Steve Zindabad, chính ba tờ Steve Zindabad. आप देखें तीन लोग में गिटार खेलते हैं, गिटार खेलते हैं और पीछे एक ड्रम खेलते हैं, एक ड्रम खेलता है और एक वो कौन सा म्यूजिक की आलात है मुझे पता नहीं। ये वाला कौन सी म्यूजिक की आलात कहता है आपको पता है？ 好，亲爱的朋友们，那么现在呢，我又再次回到了这座美丽热情的舞台。相信呢，刚才我们第一支乐队，我们所有的好朋友都对他们有了一些了解。那么在这里呢，我相信我们来自五湖四海的朋友和我们的国际友人也特别想再次了解一下我们这支富有民族特色感觉的乐队。那么在这里呢，也是我们的主唱啊，在这里呢，可以先跟现场的朋友们打个招呼。所有现场的朋友，大家晚上好。欢迎来到科马伊，然后今晚我们在沃尔河魔鬼城，跟我们一起嗨起来，好吗？当然，说到嗨起来的同时呢，我们所有两位的乐手，那说到这儿，给大家解释一下，其实我们的乐手呢，在器乐表演方面都是非常的专业，但是在有时候现场临时的采访上面，他们可能会有一点腼腆。那说到腼腆呢，我们的台上还有一位特别不腼腆的朋友，那就是我们舞台最后方啊，我们一位很低调的工作人员，我们今晚帅气的 DJ 老师。DJ का तारुफ करवाता है।我们的老师呢，一看这个惊喜来了要出来。क्या आपको ऐसी म्यूजिक पसंद है？ OK， 那么接下来的时光呢，让我们再次把目光锁定我们的舞台。这两天呢，其实新疆克拉玛依特别的热，太阳也是特别的强烈，所以说呢，我们几位老师上场的时候呢，还是有着白天的热情阳光的照射的感觉，在舞台上方。接下来时光呢，我们共同有请我们的这支帅哥乐队给我们带来精彩的演出，有请。आप एंजॉय करें।
了你的开头来，让我来看看你的美，让我来看看你的美。你的美呀是有真的，好像天上的月亮。你的美呀是有真的，好像天上的月亮。我是你巴拉的人，还是可以呀，你是不是可以呀？要不要再来一首歌献给你们？大掌声！好，那我们继续为大家唱首歌，希望你们都喜欢。哦，嘎那嘎，嘎那阿里嘿。说的是什么语啊？让你看上